错了，给你200块钱修一下这个奥迪。200块钱修奥迪？哎呦，我修，这车啥问题啊？很响啊！别搞了，赚钱去了。来，听一下什么声音啊？打方向，叽响。是啊，3分钟可以搞定它吗？3分钟太长了，1分钟。先把车升起来。我跟你讲，这哪里坏掉了？你看到这个脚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你脚是不是烂掉了？你脚跑出来了。车轮胎是不是要卸下来啊？这肯定要卸下来，你先过来，你别着急。这个2个球头没有办法单独换啊，要把整个机臂给它换掉。这个脚也烂了，把2个机臂给它换掉，这个异响问题肯定能解决的。现在干嘛呢？拆轮胎了？我猜啊。要不然呢？这个轮胎怎么卸啊？用牙齿把这个螺丝咬出来。你是不是看上我的虎牙很久了？你看不惯它是不是？什么虎牙？龅牙就龅牙了。来，我跟你讲怎么搞开这个盖子来，教你怎么把这个盖子给它抠。OK， 知道了没？这是多少螺丝啊？17的，找到中了。今天终于是用上风炮了。把气管给它接上去。啊，这不简单了吗？把轮胎拿出来。也拿不下来呀。哎呀，走开呀！这样真的我像呆猪。要拆这2个支臂的话，先要把这个螺丝松掉，还有这个减震要给它拆开，这个支臂就可以拿下来了。有没有兄弟知道这个啥玩意儿？错身高度传感器。这是要干嘛呢？啊？太累了，我打算搬个座椅来坐一下。有你这么舒服的？你这是来享受的吧？没有啊，其实这个坐着也不是很舒服，如果换成大沙发就好了。撬棍、铁锤少不了了，怎么要打人了？你别打我！这球头卡住了，敲一下，把它蹬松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哎呀，轻轻松松。显身来源呢，就是这个球头啊，因为它里面长期切油了，就等于里面在光磨，就会产生这种异响。还有这根，先把它拆下来。这个螺丝能出来吗？它不是有开一个口给你的吗？轻轻松松拿下来了。还有，你看这个洞，带成这样子。这个套，那个叫套，脱奥套。哦呦，太紧。我的耳朵现在不是很好，好吵，好像听不见你们说话了。可以哦，完了啊，这个东西在里面了，把它敲这个东西出来。这2根新的这个虾丝臂回来了，再拆多少钱？500-600块钱。所以说，你200块钱那个能修得好奥迪吗？修不好。这个你扣出来。不要看了，就是你。哎，躺着就中枪，我不说话喽。最好还有手套送，把这个东西给我拆下来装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再把这个铁套给它敲回里面，又要用火了，给它烤一下，拿不出来了。那个火力度不够，来拿着，我用大火烧它，不给它脸了。说它能不能出来？拿个手来量一下喽。这个东西。哎，这个套终于给它敲进去了。正常这个套是固定在这里的，它不在那个球头那里的。好，装上去。OK， 简简单单就可以换一条把臂了啊！兄弟们，你们也学会了没有？学不会你开车过来，我帮你换就行了。收多少钱工时费啊？收什么工时费呢？咱们是兄弟，不谈钱，谈缘。这根简单的，给他装好了，现在装这边这个直的。你这是干嘛？我看他
太累了，去泡个茶。快去快去快去！对，先生，搞定了，又赚200块钱了，加上这2个，至少都能值个40块钱，是我的喽。你颠啊！这配件成本500块钱了，你还要倒贴300块钱啊？我都还没计这个工时成本哦，你想多了。这么贵？在你工资里面扣300出来。不行。最后把轮胎装好，继续车。掉了，不相信我。试车，现在不响了哦，听一下哦。哦，完美。手师妹，上车，带你去兜风。哎，我还没有上车，没